在这里我要宣布，从这个月3月25号到4月23号长达30天将进行试营运，开放所有的民众不限市民使用电子票证免费搭乘。接着4月24号停止服务一天，进行正式通车准备事宜。下个月4月25号中部地区第一条捷运中捷绿线将举行正式的通车营运典礼，开始进行商业运转。先免费的试营运，让市民朋友所有的民众可以免费的体验，再正式的通车，我相信这也符合外界的期待。